啥？别拍了，别拍了！哎，行了，别在这弄了，去休息室。好，快走，别拍了啊！ 今天复试你不会忘了吧？啊，我跟你说，再不到你真完蛋了啊！我已经完蛋了你，你怎么了呀？哎，我被人泼了一身水，参加不了试镜了吧？啊？哎，你怎么回事啊？下一个苏叶。哎哎,哎，来了来了。我先不跟你说了啊，现在到我了，我晚点再给你打电话啊。 哇，这就是韩金墨的经纪人啊！真人果然不一样，气质真好。陆小姐，陆总在里面。哥，怎么回事啊？啊，这水是你泼的？客大群众又上线了啊！ 不止你看到的这一点，现在网上各大自媒体到处都有人在分析这件事情的原委。这网友戏还真多呀！不是我故意要泼他的。什么？你觉得你妹我是那种人吗？他如果不泼我的话，我干嘛无缘无故泼他呀？是他先泼的我，我才泼的他。这些网友真双标啊！他为什么泼你啊？我就找他要个签名，我怎么知道啊？ 你要签名可以找我要嘛，我能给你整一箱、啊。那我这不想靠自己吗？靠，他居然敢泼你水啊！怎么替天行道？短期雪藏他，他这半年别想接戏了。玩这么大呀？半年还不够是吧？那一年好了，我看这小子、啊、最近确实有点飘。 哥,啊、哥，哥不不至于不至于啊，这个雪藏这个事儿就弄太大了。那万一他泼我是有什么误会呢？对不对？咱就别这样了，别把这个私人恩怨弄到事业攻击上，好不好？你呀、啊，这个看人只看你的毛病，简直没救了。那我毕竟是喜欢他的五年嘛，那怎么说也有感情的嘛。去去去，变成狗求我都没用。 求你了！学挺像的。啊！现在只要一洗头，就能想起被泼，都有心理阴影了。安静，我。 别以为你长得好看就可以为所欲为啊！ 交给我。啊？逃走的概率几乎为零。你什么情况？我就想要他手里那杯。嗯、这位同学，你就是今天的素人拍摄人员吧？ 你们的拍摄呢，可能要延迟一个小时。等一下，涵涵就要先去拍摄。嗯，我们工作人员呢已经去买早餐了，只是还不能及时赶回来，想要和你换杯喝的，不知道你是否介意啊？我这个豆浆路边随便买的，不好喝、啊，特别……没关系，我不介意。 报仇，十年不。不客气，谢谢。啊，到自己拿。谢谢。你刚才干嘛非要和一个小姑娘抢豆浆？抢过来你又不喝。再一再二，不能再三啊。 他手里拿着喝的，我不放心。嗯，往中间靠一靠。我是说，这棚里面到处都是设备电线，他拿着盒子到处往外走，万一打翻了，大家一天的工作就都白费了，对吧？嗯，拿着，拿到棚外去。你不喝了？保持住。那我喝了啊。那下一个工作准备啊。特制早餐，靠你了。 我身上有什么东西吗？哎，不是，他怎么今天就过来了？惊不惊喜？你能不能把最后一个字先去掉？挺挺挺好的呀，很美啊，怎么？ 狂啊！怎么助理连艺人家门都不让进的呀？我想让他尽快适应助理工作，所以让他今天就到岗。大姐，那你也得提前跟我说一声啊，是不是？是你自己要的人，提早到岗了，你不高兴吗？一定是打开方式不对，再开一次。韩老师好。 进来吧，哎，我去洗漱，你随便坐。 救命！啊。没想到你还养猫啊！我捡的，但又过敏，又加上常年不在家，根本没有时间养它。我已经找好人了，一会儿你跟我去寄养。 走吧，呃，吃了早餐再走吧。虽然对他脱粉了，但不得不承认，这身材真的是天生的衣架子。就算简单的衣服穿在身上，看起来也非常的人模狗样啊。但是，嘿嘿。 你吃早饭了吗？我吃过了。真吃过了？我真的吃过了。你快吃。 很好吃，谢谢。不对呀、啊，老板说这个辣椒很辣呀、啊。我吃好了。啊，你不再吃点了吗？不吃了，太油了，得控制量。我去收拾收拾东西，准备出发。生菜很好吃，别浪费了。 怎么办了？生间有点咸，我口渴。完败啊，韩金木！我真的不知道你演技那么好。我不会开车。你确定你是来照顾我的？ 是的，除了开车，上车，我来开。嗯，坐副驾。 你过敏，你就在车上等我吧，我去办寄养手续，很快就回来了。没事。怎么了？舍不得啊？没有，我是怕你太粗心了，监督你。一个助理比一人都舒服。我开山你睡觉，我这不到了就醒了吗？ 把你口水擦一擦吧，哪有口水？记住啊，片场都是专业人士，牢记作为一个助理的使命，否则你别想在这个行业干。是。哎，到了，哎来，您慢点，哎慢点。黄老师到了，休息是在里面。来，来来、哎。哎 去找统筹对一下后面的通告。好。去问一下副导演，后面的对手戏演员有没有变化？好。跟服装对一下后面的衣服。OK。通告没有变化，对手戏演员没有变化，都会提前来到现场。今天的两套衣服呢，我也确认过了。另外，我还额外帮你确认了妆发。哦。 嗯，我要喝粥。 舒服吗？哎、啊啊，对不起对不起来，来，来，喝点粥吧。突然就不想吃了。这可是老娘吹着西北风给你买的。嗯、呃，好的，那就不吃了。吃点水果吧。水果？这么冷的天吃什么水果呀？ 点热水吧，啊，给你倒热水。你呀、啊、是演员，得控糖，多喝热水，包治百病。来，不热了，扇风让空气流通一下。说好的不会麻烦人呢，现在辞职还来得及吗？哎，以吧。 你要把我吹扁吗？用、嗯嗯、小破山神。小破山，那你等一下啊。 睡着了，太好了！我陆婉婉可是有仇必报。